好多人都很喜欢吃面的，不过成日出街吃就会觉得很油腻，吃得太多杯面和即食面更加会影响健康，甚至乎可能会有化学添加剂的。不过现在有一个好办法，随时随地都可以在家整到一个健康又美味的面条，因为由它帮手嘛。这部德国宝的自家制百变面团面条机，最适合喜欢吃面又注重健康的你。它不单止可以制作不同款式、不同味道的面条，而且操作简单方便，想在短时间之内自制面条，真是超易事啊。这部面条机体积小又轻身，而且结构还很简单实用，主要部件包括搅拌刀、搅拌盒、挤压盒、夹板、上盖、压锁扣、出面杆、帽杯、锁紧器、操控面板、吹风口、解锁按钮。其他配件包括面粉量杯、水量杯、帽杯、扳手、切面刀、刷子。这部面条机可以做出各式各样的面条，就是全靠这几款不同形状的帽杯了，由天使面去到宽天面都可以做到的。这部面条机的安装方法非常简单，首先就是将这个挤压盒插入主机，以逆时针方向转，听到啪一声就 OK 的了。跟住将出面杆插入挤压盒，帽杯就连接到出面杆，记住出面口要向下，然后拧实锁紧器，要留意搅拌盒下面有三个缺口，需要对准位置插入机身，再将搅拌刀插到油面轴，要插实一点啊。夹板放在插槽位置，然后吸盖，最后将压锁扣拉到中间向下压就完成了。另外，随机附送清洁刷，方便清洁。